天蝎座的爱像什么？像亲人呐，比你妈都爱你，比你妈都看得紧。像一个不能吃辣的人在吃火锅，像一个戒烟的人戒不掉的感觉，像毒药，让人沉迷却又欲罢不能。会相爱相杀，也会越来越爱，甜到不行。天蝎座的爱是独占，是专一。我不要你觉得，我要我觉得。一开始控制欲较强，都得听我的。爱得深了，就有了包容和爱的妥协。能入我心者，必诚待之；不入我心者，不屑以敷衍。天蝎座的爱是爱恨分明，拒绝灵魂瑕疵，非黑即白。操作的好是疼惜，操作不当是窒息。爱你是即使全天下都反对，也会为你与全天下为敌；不爱时，一转身就是一世，永不回头，像一把刀，可以为你做汤羹；背叛时，就是凶器。天蝎座只要爱着，能把心挖出来给你，怕你嫌脏，还会洗干净，找个漂亮的盒子，系上蝴蝶结再送给你。一旦决定不爱了，对不起，心我都不要。爱的时候，你吃屎都是好看的；不爱的时候，你吃什么都觉得是在吃屎。能把你送进地狱，也能带你上天堂。天蝎座的爱就像蹦极，像做了一场梦，像舞像又像风，热情似火又怕玩火自焚，像一只刺猬，顺着它就没事。一旦发现对方虚情假意，就会撑开所有的刺，保护自己。上善若水，天蝎座的爱就像水，包容你全部的状态，替你做好一切建议。可当他们一旦放下，你的死活便与之毫无关系。天蝎座的爱像迷宫，玻璃渣里挑糖吃。天蝎座的爱像有四个肾，像一个超大的肉包子，不断的往里咬才能吃到肉。他们超难忘记一个人。你现在问我天蝎座的爱像什么，我告诉你，天蝎座的爱像一根扎在心里的刺。